回到国内，看到这起骇人听闻的捅尸案，这是一名男子疑似贩毒黑吃黑，被仇家扮成了刑警闯进家中绑架，最后还被残忍杀害。他的尸体被塞进了铁桶里面，还灌水泥。警方调查，这嫌犯残忍下手都是为了钱的因素。现在更发现了，警方在抓人之前，主嫌曾经收到禁管通知，现在怀疑是不是有幕后的藏镜人通风报信，走漏风声。 铁桶藏尸丢进池塘，试图掩盖真相，但哪有那么容易？警方连夜打捞，找到铁桶，还抓回4名嫌犯。反复讯问陈姓主嫌，坦诚涉案，原因只有一个，就是钱。和死者是朋友关系，贩毒赚钱却疑似私吞，引发口角。先是找人在台北市试图枪杀死者不成，后来直接假扮刑警到家中逮人。假扮刑警的嫌犯呢，先是在八德市区掳走被害人之后，一路北上来到三峡的这间民宅。陈姓主嫌的家位于三峡的山区里面，地理位置偏远，附近人车稀少。检警调查发现，有邻居供称，曾经在这附近的废弃房舍看过这个被打捞起来、装着尸体1米高的铁桶。检警把这列为重要线索，合理怀疑主嫌家附近很可能就是藏匿人质还有杀人的第一现场。检警搜索住家，还发现一张禁管通知，理由写着“掳人勒赎”，谁发的？怎么会在陈姓主嫌的手上？难道有秘密藏进人通知主嫌要他快点逃，还是另有隐情？专案小组要继续紧密追查。记者刘玉君、王永晴台北综合报道。